各位亲爱的兄弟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咱今仔日读到出来第4章，毋知你读今仔日的经节了后，你有啥物款的感觉？但是伫咱来看咱的圣经查进前，我要先问咱大家一个问题：伫圣经内底有啥物款的新约，互你上喜欢？你上喜欢圣经内底对一个新约？水变做酒，有酒人啉是绝对好的。啊，佫是吼，家己准备的酒啉了后，无够后，来甲注讨吼，上帝，则通过耶稣的手吼，含迄无味的水，佫会当变做酒，香的继续啉，诚好。佫有无？安尼这可能第一名啦吼。佫有无？你喜欢的新药对一个？你知影的新药对一个？五块饼2尾鱼的变饼，互真侪人食饱。哎哟，咱毋是啉就是食哦，毋是啉就是食哦吼，这袂歹，这袂歹吼，这经了好，经了好，吼，会当互真侪人食饱吼。一开始亲像无款较济，但是了后会当互足侪人食饱，佫有剩。佫有无？佫有介意对一个新约的？青梅、看见，哦，这有本来的啦吼。其中咱可能有一个路加福音内底有写着有名的，迄个叫做巴底麦，巴底麦。巴底麦目睭的，圣经即个目睭青梅看见，毋是一摆尔吼，毋是一个尔，但是有本来吼，可能记载是共款的。有的圣经写2个青梅，无名；有的写敢若一个名叫做巴底麦。即个巴底麦目睭青眉，到尾会当看见，伊听见耶稣对伊身边过，伊大声喊话讲：“大逼的子孙耶稣，可怜我，可怜我！”边仔的人听着安怎讲？你点点你嘛较大声。到尾耶稣听着耶稣来，该问啥？一句足关键的话，足关键的话，即句一定爱知影。耶稣甲巴底麦问啥？你爱我，甲你做啥物？巴底麦甲伊回答讲：厝一间，免住一只。是迄落老人饭会当食3顿。迄落阮永安足流行老人饭吼，叫做老人饭，中昼拢有煮，乡公所迄边拢会煮。逐个人拢会当去请吼，你若满，我袂记几岁，可能是65岁，你就会当去请。迄个。会当去摕便当盒去遐缀安尼。所以耶稣甲伊问讲：你爱我为你做啥物？巴底麦讲：我爱要看见。佫有无？圣经佫有对一个新约，互你感觉讲即个新约有够好诶，也是足合我诶，我真喜欢诶。有食诶，有啉诶，有看见诶。过佫有啥？可能拉萨路即个佫愈厉害吼，即个死去诶拢会当佫活。有摆骹会行路的无？摆骹会行路，毋是敢若耶稣行的新约尔，佫有啥物人行的？彼得金和银我都没有，我只把我所有的，我把我所有的事给你。我奉拿撒勒人耶稣的名，叫你起来行走，叫你起来行。即个是摆骹会行。所以基本上伫圣经内底有真侪新约，差不多每一个新约，大部分的新约，拢互人伫迄个中间看见，得到正面的帮助，然后伫迄个中间会当互人看见讲，我会当继续行落去的开力。迄款的新约，互人伫遐有得到真好的造就甲见证。尤其是即种的新约，差不多拢是非常非常正面。但是咱今仔日所读的圣经内底，出来入去第4章，咱所读到的新约是啥物款的新约？敢会记个？耶稣上帝甲摩西显现的时，伊用3个真特别的事，要爱摩西转去埃及。伊用啥物款的物件？第一个是啥？拐仔。伊讲你的拐仔，等落涂骹。
结果淡落变啥？变蛇。啊，过搁甲讲，你着揪蛇的尾啊，啊揪起来了，蛇安怎？变乖啊！啊，乖啊，甲蛇啥物意思？有圣经学家伊安尼解说讲，伊讲乖啊，象征着权力，官兵。法老的官仔，也是什么人的官仔？啊，若是各样人的官仔，就是要引带羊群，甚至是若拄着豺狼，会当伫迄个中间食做武器。所以官仔是一个官兵。但是当伊等咧涂骹变蛇，伫圣经内底蛇是啥物？蛇是好也是歹？歹。若是伫布农族的传统内底，蛇是神，是神。百步蛇，迄是因的祖先，是因的神。但是伫圣经内底，若讲到蛇，足少有讲到好的。第一个创世纪讲到蛇，讲伊是啥物呢？亲像魔鬼在引诱人来犯罪，所以圣经内底讲到蛇，伊是一个较负面的物件。但是是安怎乖啊？一个有官兵的物件，等在涂骹内底，全变做负面的物件。我想这是一个赞处，但是搁较重要的是，上帝爱摩西将迄只蛇掠尾啊起来了，伊搁变做乖啊。这是第一个新约。然后第二个新约是啥物？第二个新约，伊爱摩西将手放入去伊的衫内底，然后出来时变做啥？太过病，伊的手全爬去。我毋捌真正看到太过病，但是我捌看见有人因为皮肤病在受苦，有的是焦的，有的是痒的，有的是影响一个人到你黑暗困袂去，甚至是伫遐抹药啊抹袂好，也会疼的，流汤流血。我家己爸爸有一摆嘛是安尼，我捌有一摆伫菲律宾，去到迄个山顶，毋知安怎行的，全对一个草埔入去了出来，迄骹全亲像迄落蠓仔叮的迄落흔，无介济个大概7、8十个，两支骹7、8十个。然后我想讲无啥货，转来呛一个水安尼，结果无想到掠准无啥物货，伊全开始红开始痒，然后开始咬开始破皮，一直到3、4个月，我要转来到台湾的时，要来看医生的时，已经有人出汤，然后流血。迄个看医生，看了医生全讲，哇，你较用甲遮严重，较来咧看医生，你这一定得要变做蜂窝性组织炎，得要变做败血症所以伫迄个中间用抗生素。我想伫早前，虽然这是一个新约，伊是手入去衫内底，诚做亲像太哥的出来，但是伫迄个中间，上帝爱摩西，搁做一摆，入去了出来，全安怎？好去。这是第二个新约。圣经讲，伊讲第8节，世事因无要信你，也无要听头一个新约，就要信第二个新约。第9节，迄两个新约，因若拢毋信，也毋听你的话，你着对河林养水，倒伫大地，你对河林所养的水伫大地要变做血，所以伊倒河水伫地里。第3个新约全变做血。这3个新约有对一个是好的。这3个新约有对一个人，互人看见讲，哇，上帝啊，你对我有够好。这3个新约咧甲摩西讲啥？我叫你去，你若无去，你就有灾的。你袂使搁留伫旷野，你袂使搁干那伫米甸内底咧顾恁丈人的羊群。你袂使只有住伫即个所在，你感觉你一世人就是安尼就好。即个所在你袂使搁住遮，你爱转去佗，转去埃及，去找你的兄弟，去找你的百姓，去找咧统治你的法老。你爱转去迄个所在，你袂使搁住遮。
所以摩西伫即个中间，伊看到三个新约，但是即三个新约毋是真鼓励人的。伊甲之前咱头拄伫遐咧讲迄个新约完全无共款，伊毋是会当互人食饱，伊毋是会当互水变做酒，伊毋是会当互人看见互歹脚行路，伊嘛毋是互人伫迄个中间会敢若讲上帝啊，你是一个有够好的上帝。总是伊咧警告摩西，你着爱去，你袂使搁住伫遮。但是摩西甲伊应啥？摩西甲伊应讲，你要叫啥物人去，你着叫啥物人去。你莫叫我去，我袂晓讲话啊，我足含慢的啊。你要找啥物人拢好啊，我无法度做见证啊，我无法度徛伫台仔顶啊，我无法度负责任何代志啊，我敢若会当伫下底尔。你要叫啥物人去服侍，你着找啥物人去就好。结果上帝甲伊讲啥？伊甲伊讲11节，创造人的喙是一嘴啊，互人下到臭耳人目睭金，青面的人是一嘴啊。是啥物人，互你会看、会讲、会听？是啥物人，互你会当行人所需要一切的能力？也毋是我。所以我要想出你口才。然后伊阁甲伊讲你毋是有一个兄弟阿伦吗？迄个阿伦要做你的喙，要对百姓讲话。这是上帝对摩西讲。摩西有几啊摆的提示，有真侪的方式，真侪的理由，有真侪真正伊欠缺的，互伊不得不拒绝。但是上帝伫即个中间无照着伊的意思来行，伊反倒用亲自的作为，用即个新约，互伊摩西看去，毋是你想遐个。今仔日你袂使伫即个所在。所以摩西所看到的新约，互伊不得不信，互摩西只有继续向前行。新约，互摩西行向伊人生另外一个阶段。亲爱的兄弟，当咱人生伫无共款的阶段，咱要安怎伫咱的信仰、伫咱的经历、伫咱的生命，知影讲我爱继续行，知影讲我爱改变。知影讲，我袂使干那安尼想。有时仔是因为上帝陪伴，互咱知影我要得到迄个稳定。但是有时啊，上帝透过咱所想象袂到，互咱伫环境顶悬所拄着的困境甲难处，会甲咱讲，你爱改变，你袂使搁住伫即个所在。你的想法爱改变，你的作为爱改变。你的心态爱改变，以及你的方法爱改变，因为伫逐项物件无变的环境下底，即个世界继续在变。有真侪时，咱的信仰甲咱的生活是合做伙的，这是诚做一个基督徒真好的部分。当咱的信仰甲生活合做伙时，咱生活顶悬所拄着的真侪事，会通过咱读圣经祈祷，就是讲伫咱年纪变化的中间，咱会重新去思考，咱到底行到人生的什么款的考察。啊，即个代志我以前做毋是真简单嘛，真是安那袂使啊。啊，过去我去迄个所在，毋是真方便吗？是安那真无共款啊。我真欢喜听到阮爸。讲伊要来加拿大佚佗，其实伊比我较熟，伊是足久以前，我还细汉的时，伊就已经伫加拿大咧混啊。但是当即摆伊要来时，伊嘛发现讲加拿大无啥共款啊。伊发现讲变化真大，伊发现讲有真侪物件，伫伊过去真容易、真方便、真简单做的事。今仔日无共款啊，但是伊嘛发现到有过去以前无方便的事，真变做足简单的。真啥物会变足简单？订机票足简单。真啥物会足简单？要订住宿足简单。你无一定住饭店，真个有啥物会人住？
文书啦。进啥物货足简单，进要安排行程，你要找着时间表，你伫网络顶悬找物件足简单。但是啥物货变困难？阮爸爸讲，年岁增加，路袂使行伤远，所以每一工所排的行程爱算公里数。以前伊一工会当行30公里，伊也捌行到40公里。以前伊一摆出去旅行，半冬才转来。一摆出国会当半冬才转来，你看伊网络上。结果最近几摆听伊佚佗，出去佚佗，啊讲一个月就要转来。我讲若遮紧一个月就要转来。伊讲年纪有较大啊，忝啊。真过个排，问讲你要来偌久？伊讲2礼拜。我讲哪会剩2礼拜？伊讲吼，迄落敢若代足大，行袂完。亲爱兄姐，有真侪时，咱所面对的环境在改变，至到咱不得不改变。今仔日咱甲人的关系，有时啊嘛会改变，有时啊对着时代，会互咱有无共款的想法。咱伫今仔日所念的圣诗内底，讲着一代过一代，上帝做咱代代帮助。但是今仔日，现实是啥物？现实是一代甲一代之间，敢若要沟通着足困难。佮讲共一个上帝要做咱代代帮助。有时啊，咱真困难，真简单讲，阮阿祖的上帝，阮阿公的上帝，阮爸爸的上帝，甲我的上帝，一直到我的囝的上帝，是共一个上帝。有时伫一代过一代的中间，咱所会当行、会当做的事，已经在改变。所以真侪时，咱的想法爱改变，咱的观念爱改变。有一个故事，伊讲到有一个人，伊死了就天堂，结果要就天堂的时，天使伫门口伫遐等伊，看到伊，转甲伊讲：真欢迎你来到天堂，你会当去住天堂1号村，所以你会当住伫迄边，所以伊转行过迄边。结果去到迄边的时，伊转发现讲，会来即边的人，较会生着拢差不多，拢啥物型的？头真大粒，身躯真细汉，然后伊的骹手真短。伊转问即个天使讲：天使，是安怎阮即边的拢行过来遮，遮大的人较拢即落边的？伊讲对啊，你就是住遮，即边的吼叫做大头村啊，大头村啊。因为即边的人吼，拢敢若有财目，会用想的尔，袂做啦，所以拢住即边啦，拢住即边。若是会做的吼，若身材无共款的吼，圆圆落落、散散，骹手真勇的吼，住迄边啦。恁无共边，所以恁分开啦，全安尼甲讲。结果即个人转问天使讲：住即边的会安怎？伊讲住即边的真享受啊，真好啊。反正吼，拢有人。有人服侍，所以吼，你只要想就好啦。所以你住即边。伊转问讲：迄边的咧？迄边的迄边的较辛苦。天堂顶悬的经文，甲迄个圣经内底有一句话讲：金银草木合接。天堂内底所要住的迄个厝，用金银草木合接落去。伊迄边的人吼，因起的金银也是草啊，是因爱用手。去，恁即边吼，恁想的，所以恁就伫即边。结果即个人转伫遐咧想，两边哪会差遮济？是差伫倒？伊讲吼，即边敢若会晓想，所以就是住中埔啦。即边吼会晓做啦，所以吼，因每一个人做的，因的工程，就是后摆因所住的，每一个人拢无共款。你住中埔的即边，所以你过来即边，人个拢共款。有真侪时，咱的生活嘛亲像安尼。
当咱伫面对人生所行真侪挑战，甲需要决定的时，咱会去想讲，咱到底要向前，还是要停留伫即个所在？我想对摩西来讲，其实上帝爱伊所做的事，第一个，上帝敢有互摩西选择？其实无。上帝其实无互摩西选择，伊就是爱伊去。你无去，我三个新约要互你知影，你若继续留伫遮，你所看到的就是这。但是当摩西要向前继续行的时，伊所做的是啥物？伊爱转去埃及。咱顶礼拜有讲到，伊要转去埃及，埃及人在统治，伊要转去埃及。找遐个以色列希伯来人的同胞百姓，遐个人嘛无一定甲伊当做兄弟。所以对伫摩西来讲，我会当住伫米甸，好好顾养来成做我一世人结束伫即个所在，大概就是我一世人最后的徛家，我最后的选择。但是摩西伫即个中间，伊无遐济选择，伊毋是真正有选择，因为上帝爱伊转去，爱伊即个人搁一摆转去。然后，我上帝对摩西发出授气讲，这24节，敢毋是有你的兄利未人阿伦吗？我知伊是会讲话，佮伊担出来兄姊你，伊一个看见你，心内就欢喜。所以伊佮甲摩西讲，你爱去，你不止去，你佮有一个兄弟阿伦，要伫迄个中间来兄姊。结果，即个阿伦最后是去伫什么所在来迎接即个摩西？伫咱今仔日所读的圣经讲的是上帝的山，其实伊就是咧讲何烈山，伊就是咧讲西奈山，迄是同一个山。亲爱兄弟，摩西最后做的，伊就是转去米甸告别伊的丈人亚伯，然后带着伊的某囝。带着上帝的管，转去到埃及。真趣味的是，当伊伫米甸伫顾养，伫替伊的丈人顾养的时，伊转去甲伊的丈人讲，伊的丈人甲伊讲啥？伊的丈人敢有无要互伊转去？伊甲雅各的丈人无共款。摩西的丈人叶忒罗，伊甲摩西讲：你通平平安安转去，因为要刣你的人。已经死啊！所以摩西最后，伊离开米甸，行伫旷野，伫西奈山拄着阿伦伫遐兄姊，然后最后伊行转去到伫埃及，以色列的正顶落来讲起上帝所讲的话，也伫百姓的面前行着遐个新约就是。亲爱兄弟。今仔日摩西所看到的新约是甚物款的新约？伊所看到的是灾难。你无去，你有灾难；你无改变，你有灾难；你无对即个阶段行往另外一个阶段，换你的想法，换你的做法，你伫现代伫即个时代生存，你会拄着真侪的痛苦甲难担，你会拄着伫官兵。甲你个人私欲顶悬真大的竞争，你嘛会伫第二个新约内底讲到，你会伫身体顶悬拄着真大的挑战。第三个，甚至含你所要啉的水，伊就诚做伙，互你身躯边所有的物件拢诚做无容易。若是到伫迄日，咱无法度得到。有时上帝通过咱生活在甲咱启示，你爱离开，你会进入另外一个阶段。时代在变，人的年岁嘛在变，爱有另外一个无共款的想法来摆练咱头前所要行的路程。今仔日对着少年人来讲，嘛毋是遐尔个简单。今仔日少年人所要拄着未来10年、20年，伫社会、工作环境顶悬的变化有真侪，咱无法度想象。有经济学家咧讲，
伫未来10年、20年的中间，有70%的工作还袂创造出来。意思就是10年、20年以后，人的工作形态，咧做甚物款的工作，会有真大的变化，变化甲咱无法度想象。咱的时代已经在变，社会在变，工具在变，和以前咧行棋上巧的是人的头壳，今仔日人的头壳已经行袂赢电脑。今仔日咱还阁有真侪人会当用开车做司机，开车来做伊趁食的工作，但是伫未来有可能开车的是电脑。咱的时代在变，即个时代变着，咱还阁看着。摩西向前行，毋知咱有迄个感悟，咱嘛需要向前行。咱需要去突破人甲人之间的限制，咱需要突破咱伫年龄顶悬的限制，咱需要突破咱伫目睭前所看到物件的限制，咱需要突破咱家己思想顶悬的限制。咱未来所要拄着的事，咱毋知影，但是有一点我知影，无论摩西安怎行，上帝是摩西的上帝，互伊伫头前的路所行的，毋是一帆风顺，但是一直引带保守。愿摩西的上帝嘛诚做咱的上帝，愿咱列祖台湾人的上帝，咱的上帝嘛诚做咱行日顺的上帝，咱三甲来祈祷。听阮的天父上帝，阮伫你的面前摆咧阮的祈祷，因为阮知阮的欠缺，因为阮知有真侪时，阮的环境改变，互阮不得不头前来行。但是当阮找到一个真好势、真爽快的所在，阮认为阮安尼就好。总是你又来用环境催逼阮，来行阮所需要行的路程。主啊，恳求你伫即个中间，搁一摆做阮的王，做阮的主，互阮无因为阮家己个人的限制，来拒绝你伫未来所要赏赐阮的恩典。阮恳求你放开阮的心，互阮来领受你伫阮生命中间所要赏赐阮一切的福分。主，假使有阮无法度想象的，求你加添阮信心；假使有阮无法度克服的，求主你牵阮来行。愿你通过主耶稣所行的新约，稳定的赏赐，也放伫阮每一个人的心上，互阮伫所行的路顶面，阮的心通欢喜。安尼祈祷感恩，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